在家长在旁边鼓励之下，孩童很认真地将球吹向下一个杯子里。再一次，用力，用力，用力！好，这样大家我们两个一起吹。这活动就是南投教辅中心为了关怀原乡孩童，特别来到这里进行亲子闯关游戏，看出每一位孩童都玩得不亦乐乎。拿起来就好了，这里。两颗豆豆。很开心在这个部落里面也有很多的教会来支持家福来进驻这里，那我们期待的是我们用社区彼此的力量我们希望我们把一些资源连接进来，让我们这边的孩子呢能够透过这样子一些活动有更多的多元的一个学习，然后让他们更喜乐平安。在完成闯关游戏之后，南投家福中心还特别赠送精美礼品，让大家在这一天度过了快乐时光，家长则期待每年都能办理这项活动。他们小孩子很因为有这个活动之后呢，他们渴望就是有一个很大很大的礼物，所以这对孩子的那个心里都非常非常的愉快，很希望明年再办。这次南投教辅中心很成功地结合外地资源分享给原乡地区，而首次参与的志工对这些孩童表现出的热情及活力留下了深刻印象，也有让我有一点震撼教育，因为我那时候都在埔里嘛，不知道说你们这个原乡的小朋友真是活泼，但是也很可爱啦，充满活泼的那个就是朝气，我们会尽力来辅导他们。南投教辅中心表示，为了持续照顾这些学童，未来即将在每周三下午开设客服班，希望帮助他们在学业能力的提升。副长潘一全特别感谢教辅中心长期对本县偏乡学童的关怀及重视。民雄怀怀来采访报道。好啊，你可以用。